老板，你可以帮我看一下手机吗？我刚刚不知道为什么怎么充都没有办法哎。手机怎么会没电？哦，还好我有带行动电源呢。哇哦，充电孔怎么松松的啊？手机怎么好像没有充？怎么会这样？来搜寻一下看看附近有没有维修的好了。Hello， 袁东丽你好，请问手机什么问题？老板，你可以帮我看一下手机吗？我刚刚不知道为什么怎么充都没有办法哎。来，我帮你看一下。我先给你说明一下，就是充电孔的话，基本上如果不能充电的话呢，有几个原因，可能是主机板的问题，或者是系统的问题，或者你手机有去摔到，还是泡水的问题。那我可以先帮你做个基本的检测。你这个的问题呢，就是灰尘卡太厚而已，灰尘卡太厚而已。手机这样子是不需要维修的吗？不用担心，可以透过清洁可以解决你的问题了。时间上呢，只需要5分钟。哦，这么快？对，没错，就是这么快。我们这边可以直接帮你做处理，不用担心。那老板可以开始吧。搞定。哇，这灰尘也太多了吧！我刚刚玻璃贴有一点点碎裂，你可以帮我换一下吗？当然没问题。好了，完成，没问题了。哇，跟新的一样哎！老板，先走喽，谢喽，拜拜。等一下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